现实中没人敢说的话，竟然被一个游戏说得这么透彻露骨，就好像在男人眼里，女人是次等的人；在温驯守规矩的女人眼里，不温驯守规矩的女人是次等的女人。第一遍没读懂，第二遍忽然就悟了，真的被深深震撼到了。打开评论区，看得我鸡皮疙瘩起来了。我因为身体不好，医生说我以后大几率怀不了。我爸脸色特别差，我以为他是因为看我身体不好心疼我，结果过了几天，他很认真的把我叫到面前，看似语重心长的跟我说，作为一个女的不能生小孩，但她活着有什么意义？我的表姐得了软骨病，骨头很脆，经常断，浑身瘦的一点肉都没了。我妈带我们去看她，当面是心疼她，还抹泪。出来以后，冷漠的自己说，她不能给男方留一个后，甚至还嘿嘿笑，我毛骨悚然。在传统的性别观念里，人的这个标准常常是无意识的，以男性为模板。这些女性主动刚强的形容词，常被视为高级的人类品质，而感性、被动、温柔则被看作次等的女性特质。于是，女人作为一个整体，就被放在了第二性的位置上。这种观念可能通过玩笑、评价或职场规则等方式渗透，让女性感到自己需要付出更多努力，才能被当做一个完整的人来尊重。而当温驯守规矩的女性内化了第一种标准，她们获得的生存策略就是遵守规则，以获得这个体系有限的认可和安全感。这时，那个不守规矩、反抗规则的她出现了，而这就成了一个危险的现象。她的存在恰恰证明了守规矩不是唯一的选择。为了防御这种对自己人生选择的根本性质疑，她们会通过贬低对方为次等，来重新确认自身价值的优越感，完成一种精神自洽。终于懂了，当女人批评起女人时，首先就把自己放低了。这句话的含金量了。死鸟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敢说。